位品瑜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最近天气开始慢慢变凉了，不知道大家呢会不会觉得喉咙常常会觉得干干痒痒的，呼吸呢也没那么顺畅。那我们发现呢，这2个月来，品瑜做调理的客人呢，肺经的这个部分呢，都容易特别的这个阻塞这个部分。那按到肺经的附近的位置，大家就会觉得特别有感觉。那我们觉得最大的问题啊，应该是大家长期都戴着口罩，所以呼吸没有像以前的那么顺畅所导致的。那肺经不通，肺气不足，就容易出现咳嗽或是喉咙干痒的症状。人的情绪呢，也会比较容易烦躁，对事情呢也会比较没有耐心。如果想要改善这样的症状，大家有空在家或者在等车坐车的空档，都可以呢简单的按摩一下我们肺经的部分，或是做拍打。那现在教大家怎么做拍打，注意看哦，我们手放轻松，然后直接从上面直接这样子拍打下来，直接拍打下来。那我们肺经的位置呢，是从我们的胸大肌外侧上面有一个很明显的这个凹陷处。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2个重要的穴位，叫做中府跟云门穴。这2个穴道可以调理我们的肺气，我们不用刻意记它们的位置。那我们直接就是用拍的。那从胸部外侧呢，一路往下，沿着手臂拍，被拍打的手掌心呢要朝前，因为肺经在比较靠这个上面的这一个的位置。那我们拍的时候，就是从一只手从上往下这样子算1次。我现在拍给大家看。手放轻松，直接在这个地方呢，直接拍打。好，那一边呢拍个5次，2只手拍完呢不用3分钟。那每天有空呢就拍打一下，都可以改善呢你肺经阻塞的一个问题，同时调理你的肺气，可以让你的精神更好，同时也可以比较不容易感冒哦。那赶快放下你的手机，跟着我们做1次。那平常呢想到就拍一拍，对你的身体只有好处，没有坏处。那我们希望呢大家都能够健康平安。那我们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希望大家都能订阅、按赞，然后开启小铃铛。那我是品瑜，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，爱你哦。